记者蔡宗宪屏东报道，恒春机场北各航空公司屡屡以天候因素取消航班。今天在桃园机师工会举办的南十字星航空营活动中，出现久违的飞机起降，由安捷飞行训练学校成功起降，提供航空营学员们近距离接触飞机及解说。主办单位还找来任职于香港航空的航运专家陈杰，希望为恒春机场找出新出路。哇！飞机降落了，60名航空营学员们等在候机室，兴奋看住罕见的恒机起降画面，由安捷的专业飞行员介绍与解说，还能与飞机合照留念。恒春航空站强调，安捷飞行训练在上次小琉球外海意外后一度停飞，即日起如有需要，将恢复使用恒春机场起降训练。航空达人徐耿瑞长期研究恒春机场，也特别到场记录难得的起降过程。他说，安捷飞行训练学校的 DER-40NG 型训练机早上9点30分从台东丰年机场起飞，10点30分准点降落恒春机场。在旅游旺季更显得民航机有航班航线不飞的荒谬。尤其民航局对于恒春航线的 ATR 机型的测风标准是时速10里，但是机型小很多的安捷 DER-40的测风标准却是28里，更是明显不合理。特别由香港来台会诊的航运专家陈杰则说，恒春机场绝对有观光旅游价值，但缺乏高单价的商务客外，对国外客来说也距离高雄机场过近，或许可以考虑仿效其他国家补贴旅行社或乘客的包机，让搭飞机与其他交通方式费用相当。等到客群养大，航空业者自然争先恐后。当年香港清泉港航线也是类似方法活络航线，正进行恒春机场活化计划的屏东县政府指出，行政院长赖清德日前到访屏东时，表态全力支持恒春机场国际包机。目前与菲律宾、缅甸、港澳等航空公司都有接触，都对于包机到垦丁旅游有浓厚兴趣。目前持续与交通部民航局针对技术及起降规范协商，希望很快就有好消息。由于桃园机师工会近日预计对外宣布罢工后续行动，时机敏感，却突然安排到恒春机场举办航空营。工会理事长李庆燕笑说，航空营早在半年以前就规划好，跟近期发起的罢工行动无关了。航空营有20多名现役机师带队，利用飞行员的专业与知识，培养年轻学子对航空领域的认识，也希望正面活化恒春机场。李信燕表示，4天3夜的课程内容包括飞行原理、飞机系统、空域学习、飞机实作、飞行模拟机软体操作等。营队师资则由长荣、华航现役机师负责授课，来自全台国中小及高中学子获益良多，未来渴望接续举办，也让更多民众认识本岛最南端的机场。